玉里警分局永丰所有感于聚落社区的长辈们防疫的观念比较薄弱，他们认为说戴口罩只是为了避免开罚，就算口罩已经破了或脏了，他们依然是佩戴。所长于心不忍，自掏腰包买口罩送给民众。小心仔细地用夹链袋分装后，永丰所长钟日顺与所内同仁会同了村长陈正雄，共同将新的口罩逐一分送给社区长辈，加强他们的自我防疫，避免造成社区聚落的防疫破口。如此薄心来着的服务与关怀，也令每位长辈感动。口罩，你讲台语咪通啊？对啊，对啊。哎，好，谢谢，好，谢谢。南区三乡镇至今由于都未有确诊案例，民众的防疫作为也容易松懈。其中玉里警分局永丰所就发现偏乡聚落社区部分弱势长者认为戴口罩只是为了应付避免开罚，因此就算已经破掉污损仍旧佩戴着，失去了口罩的防护力也增加染疫的风险。所长于心不忍，自掏腰包购买口罩分送给长者。对于防疫观念薄弱，认为戴口罩只是为了避免受罚，使用的已经有多处破烂跟污损的口罩仍然继续的佩戴，鉴于此啊，所长啊自掏腰包啊购买口罩，并会同啊永丰村村长陈美月以及丰南村村长陈正雄前往赠送口罩予以辖区的弱势民众跟老人。总共有30名的长者获赠了每人7片口罩，疫情期间能够加强自我的防护。6月18号，花莲又再添一例确诊案例，而确诊累计人数达到了68人，全民防疫刻不容缓，而警政的服务工作也都不间断。玉里警分局是再度呼吁乡亲民众勤洗手，维持社交距离，不群聚，才能够远离病毒。记者石玉兰、傅里采访报道。